下班了啊，回家了。回家。后边先让你嫂送啊。今天吃点好的。火锅。好的。这回让我逮着你们俩了吧？啊，逮着了吧？兄弟，你误会了，我们之间只是普通的同事关系。夫妻之间应该多一份信任，少一份猜疑。最后我告诉你一句话：男人的手是用来打天下，不是用来打女人啊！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，都是一场梦。红尘来呀来。